你出去一下行不？我换衣服。啊，我刚回来，累死了，让我休息一下。你干嘛？流氓！我都说了我要换衣服啊。哎呀，你不知道说一声啊！我跟你说了。啊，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出去。把门带上啊。喂，你今天我有名字的好吧？以后叫我酒窝。哦，酒窝。喂，你今天晚上能不能不要打呼噜了，让我睡个好觉行不行啊？我今天上班满脑子都是你的呼噜声，我要怎么上班啊？滚！听到了没有啊？我跟你说话呢。喂，有病啊 ！Later， 不可理喻。干嘛？那，给你吃一个蛋黄派。不吃，不饿。那，你今天晚上先用这个把耳朵塞住，应该会好一点。那你不打不就行了吗？那我又控制不住。知道。